大家好，我是强哥，咱们今天再谈一谈这个老生常谈的问题，谈这个痰是哪里来的？首先，很多老铁他不知道这个痰不一定是痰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有的孩子的鼻液倒流会导致生成一些嗓子口的痰，它本质上不是痰。我们医学上的痰指的其实不是鼻液倒流，也指的不是鼻涕，我们指的是下呼吸道的分泌物增多了之后被呼吸道上皮，就是那个气道里边的上皮，下气道的上皮扫到嗓子眼，然后吐出来，是这个才叫痰。那么很多孩子他其实是一个鼻液倒流，就是鼻涕来源的，不是痰。所以如果你的宝宝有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粘液鼻涕、清鼻涕这样的宝宝的话，就是有可能早晨起来那一口痰它不一定来自于嗓子眼下边，它来自于嗓子眼上边。我们嗓子眼这个地方可以做个分界线，分为上下呼吸道。这个上下呼吸道的分界线非常重要，因为我见到很多人他不给孩子护理鼻腔，他给孩子去做雾化，本质上它其实是一个鼻液倒流，是鼻涕堵住了孩子的嗓子，这个鼻涕往后流嘛，是不是他没有给孩子去洗鼻子，那你做雾化也做不进去都卡在这里。因为大家都知道雾化的时候，好多雾化的药液是从鼻子进去的，鼻子后边堵住了，嗓子也堵住了，鼻涕又不洗，宝宝的痰液会更多。第二方面，如果你的宝宝真的是来自于下呼吸道，宝宝上下呼吸道都有感染，就是你的鼻涕呢也洗干净了，你感觉孩子呢还是有痰，那这样的孩子，如果你听到他的声音来自于这个气道下边，就感觉这个肺里边就整个胸腔里面有共振，那种主肺的声音的话，那你可以给孩子做雾化。做完了雾化之后，给孩子用这个手心成一个空心状给孩子拍背，从下往上拍，就从后腰这个地方往这个后脖颈这个方向这样去拍，将痰液拍散掉。那么此外呢，还可以给孩子煮点梨汤，是不是压梨切成小块放到锅里煮5分钟，关注一下室内的湿度，如果空气太干的话，达不到湿度50%到60%，就给家里边开一个加湿器。1岁以上的孩子还可以干吃蜂蜜，但是那么重点来了就千万不要给孩子吃什么止咳的化痰的药物。再次强调一下，这样的药物不建议比较小的孩子去吃，因为他们都会让痰液增多，会堵塞孩子的气道，那他咳嗽的能力比较差嘛，这个咱们重复了很多遍了。那么总结一下，就是孩子如果你觉得他有痰的时候，你应该看看他是不是鼻腔来源的，用鼻腔来源的话，用生理海盐水给他疯狂的洗鼻子。如果不是鼻腔来源的，是感觉下呼吸道来源的，或者上下呼吸道都有，那你就给他洗完了鼻子之后，再给他做雾化，再就通过食疗的方式调整环境的湿度的方式，给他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如果孩子发烧了、喘了、精神状态不好了、咳嗽严重影响睡觉、吃饭和玩耍了，这个时候要咨询专业的医生，千万不要自己给孩子随便喂那些止咳的和化痰的药物，否则确实会适得其反。关爱新生代，有爱有未来。